在上期视频中，我们见识了螺旋桨式飞机以及各种豪车撞击力量的测试。妖哥在评论区也看到了兄弟们留下的666。那么既然妖哥答应粉丝的事情，就一定会做到。这期视频给大家安排火车撞击力量测试以及战斗机撞击力量测试，还有很多好玩的神秘大咖在后面呢。好了，我们现在从第一辆紫色火车开始测试。这辆紫色火车已经迫不及待的想要开始了，我们进入驾驶室看看。哎呦，这火车的驾驶室内还真不错哟，反正也没开过火车，随便搬动一个手柄试试吧。哎，火车真的启动了，妖哥真是一个被游戏主播耽误的火车司机呀！哎呦我的妈！我的天哪，火车撞上了，并且撞击的力量非常大，我们可以清晰的看到衡量仪器上面显示的96万磅。这个数字是目前包括上期视频所有参与测试的车辆都无法企及的一个高度。此时妖哥觉得可以给这辆火车的表现点个赞，鼓励一下。接下来是地主家的傻儿子驾驶的一辆 F1 赛车参与测试。只见 F1 赛车一个烧胎起步，跑车瞬间冲了出去，短短几秒钟就将速度几乎已经飙到了极限。最终这辆跑车的撞击力量成绩为 1.6万磅。不过这辆 F1 赛车此时已经完全扭曲变形，车顶上冒出的白烟表现出了这辆跑车最后一丝倔强。一定要坚强，加油，奥利给！你别笑。下面是隔壁老王自主研发的一辆拉粪专用车，全时8轮驱动，在拉粪界也算得上是数一数二的交通工具了。只见他勇敢地朝坚硬无比的衡量仪器冲去，在撞上去的瞬间，这辆农用机械被瞬间弹回10几米远。不过最终的撞击成绩表现还算不错，这辆交通工具的撞击力量为 16.9万磅，这个成绩和上期那架飞机18万磅的成绩相差不大。下面上场的可是一个重量级选手，一架由国际知名飞机制造厂商自主研发的双引擎式战斗机。飞机开始启动，双引擎瞬间迸发出最强动力，下一秒战斗机撞上衡量仪器，瞬间将其击穿。不过一顿操作猛如虎，最终成绩也只有 18.8万磅的撞击力量，这个成绩确实让人有点意外。接下来是一辆采用编程控制的世界顶尖刹车系统的特斯拉纯电动轿车。不过这次的测试不用担心刹车会出问题，因为根本就用不到刹车。这辆车撞上衡量仪器的瞬间， A 柱、B 柱以及尾部和侧面几乎没有任何变形，不过车头处几乎已经被撞平。最终这辆特斯拉的撞击力量为 16.8万磅，可能大家对这个数字并没有明显的概念。那么 16.8万磅的力量与上面那辆战斗机 18.8万磅的撞击力量几乎非常接近，真的很难想象一辆轿车竟然能撞击出这么巨大的力量。好吧，确实很厉害。那么我们用8辆特斯拉同时加油门能产生多大的力量呢？ 1.57万磅。这个力量相较于极速状态下的撞击力量确实显得有些微不足道。下面上场的是隔壁村收破烂的王大爷家的傻儿子驾驶的一辆白色直线加速专用赛车。据说这辆车的最高速度比方程式 F1 都要快，因此我们将这辆车的助跑赛道加长了1倍。只见它一个烧胎起步，跑车瞬间窜了出去，尽管短短几秒钟速度已经达到200多迈，但是狂躁的发动机依旧在输出着强大的动力。很快这辆跑车几乎以最高速度撞上衡量仪器，撞击力量为 2.8万磅。不过此时的跑车已经完全变形，就算是收破烂的老王来到现场，估计也认不出这是他家的车吧。由于第一辆紫色火车的表现非常突出，这不地主家的傻儿子表示不服，直接将自家的红色火车开了出来。这辆火车头全力加速，如同一匹脱缰的野马驰骋在这片荒无人烟的荒漠里。兄弟们，趁着火车还在加速阶段，赶紧点个赞给他加油吧。很快速度几乎已经飙到极限的火车径直的撞在衡量仪器上，整列火车被撞得瞬间发生肢解，最终的撞击力量为 166.4万磅。这个数值换算成公斤的话，相当于75万公斤的重量。如果按照每亩地产1000公斤小麦计算，相当于 7.5万亩地的粮食的重量。小伙伴们，你们觉得这样的测试真实吗？觉得真实的评论区打上666，觉得不可信的评论区打上888。好了，本期视频就到这里，下期视频更精彩。